三和国中捷运旁的小巷子呢，常有搭乘捷运的民众乱停脚踏车，使得路口呢变得相当拥挤，车辆也无法出入。为了解决这样的乱象，永生里长侯景族想办法搬来盆栽，放置在红线区，同时呢加强巡逻，以实际的行动改善乱停车的情形。位在三和国中捷运旁的巷子，常年来被民众的脚踏车给占据。明明呢是红线区域，却还是有人擅自将车停在这。经过几番劝导，加上报警都没有用。若是呢有消防车或是救护车要经过，常常呢是寸步难行。很多上下班的要坐捷运的，他们都从外面把机车跟脚踏车骑到这里来放置啊。每一次只要救护车、垃圾车进来的时候，一定要停下来。停下来之后，要赶快牵那个脚踏车跟机车，他们才能进入啊。可是这样子的话，对我们真的是受到很大的威胁啊。为了改善这样的现象，永生里长侯景族就联合几位热心里民，将家中盆栽给搬出来放在红线区上，并且呢定时巡逻，加强劝导，让想乱停车的民众打退堂鼓。这样子弄了快一年才有这个成效嘛。那我们这样子放置的时候，里民看到效果很好，都会自动把他们家里的盆栽拿过来这里摆放，对。然后我们早上都有我们的环保义工，每一天早上会来这里清扫，然后浇花。从去年开始，逐步改善脚踏车的停车乱象，永生里长侯景族相当满意。同时呢，他也呼吁民众应该要有公德心，不要再将脚踏车停在红线区。记者方敬凯、戴华三重采访道。